OK，哎，可以了，OK，好，那今天是小平老师要过来分享一下，然后我先大概介绍一下我这是什么情况啊，就是我们其实，我不能叫做就是生成式艺术的，也不是这个领域的，就是我们其实是用软件加硬件去做很多的 MVP，然后呢，帮助这个很多的科技企业，比如说像阿里啊、百度啊等等，然后帮他们把他们的一些早期概念落地，然后我们做这做了10多年了，然后从你们知道的，比如说天猫的这个售货机，那个全中国的前7台其实是我们造出来的，是从铁皮开始搓，所以我觉得我们可能是最早的一批 Vibe Coder，可能是最早的。然后我们现在就在798，然后大家可以就是有空过来玩一下，就是软件硬件我们都去做。然后跟小平老师也特别有缘分，我们其实认识很久了。然后现在的话我也是在跟智谱我们在一起去探索很多，比如说 AI 模型怎么玩，怎么用的一些新玩法。然后今天过来就是邀请过来去想让我去分享一些，比如说真正的用在 AI 怎么去用在 generative art 这个领域。然后我本人的话刚好也在央美原来讲过课，所以说可以分享一些关于这个方向的就是内容。然后大家也可以去打开一下思路。对，然后我也没有 PPT 啊，我就直接比较硬核，我就直接对直接拿个 Markdown 了，然后来去说。就是今天先讲一下，就简单说这个关于 creative coding。就其实 creative coding 是一个很有意思的一个领域，它并不是正常的 coding，它是 creative coding。然后怎么去定义 creative coding 呢？往往来说就是把代码当做一种表现形式来去做自己的创作和表达。然后这个领域存在了非常久了。然后我可以给大家看一下，就是一些比如说大师他们都是谁。比如这个人他叫 G Monk，然后你可能不知道，但是你肯定也知道，就是大家看过《创世纪》这个电影吗？就 Daft Punk 作曲的那个电影特别早。然后包括还有什么 Oblivion 等等这些电影。然后 G Monk 其实是最早的一批数字艺术家，然后他干的事情就是用代码去生成所有的设计。然后你看到电影里那些就是 future，我们管它叫 FUI 啊，futuristic UI，其实很多是真的是可以用的，就是电影里的 UI 都是真的。那现在其实通过就是 AI 这个大潮，通过 Vibe Coding，让很多很多的人拥有了这个创作的能力。之前呢是大家会画但不会写，然后有的人会写不会画，现在有了 Vibe Coding 之后，很多人就又写又会画了。所以其实 Gmonk 是在 Vibe Coding 出现之前的那一波叫 Vibe，我们可以现在理解为是 Vibe Designer，啊，他们是第一批生成式设计的大师。然后各位可以去 gmonk.com 去看看，就是他的一些作品，这里面有很多你们肯定见过的一些影视作品里的界面，然后等等的一些就是它的一些 UI UX 其实都是生成的，所以这是一个可以去看一看。然后第二个就是这个艺术家他叫 Rafik Anadol，然后他的这些作品呢，可能你们有一些都见过了，比如第一个这个是一个大型的一个数据可视化，它其实算是开创了这种打引号裸眼3D 的这种就是风格的设计，这么一个开创性的设计师和艺术家。然后他的手法主要就是用代码来去讲故事，这一切东西全部都是实时生成的。所以说，你可以看到，其实很多人在很久以前就在用代码来当做这个创作的媒介了。这是他的一个作品叫 Archive Dream，然后这是一个大型的一个穹顶一个 cave，然后用户站进去之后是可以看到，就是他用了很多的这种从中世纪到现代的这些历史的文物，然后把它进行可视化。然后这东西已经是8年前的作品，所以说这个行业其实存在的非常的久啊，就是在 Vibe Coding 出现之前就有了。对，然后今天来这儿说呢，其实重点一点就是这东西到底咋做的，然后以及大家用 AI 模型如何去让 AI 就是往这个味儿去走，对吧？然后创造出更多看起来很不一样的东西，不再是死板的 UI 等等。我想这个是分享的一个核心的意义。对，所以的话，我们就来说一说我们其实平常做这些东西的时候主要都用什么。就是一个很奇怪的 take away 是我们用的东西是浏览器，就是这也是为什么 Vibe Coding 很多人会选择浏览器。那浏览器其实有非常多的特性，是非常好的。我在这儿可以随便打开一个例子啊，就是这个是我们给某个线下的就品牌做的一个，就相当于是沉浸式的墙。然后这个东西完全在浏览器里，你可以看到它是在实时渲染的，在线下还可以体感。所以浏览器其实已经就是相当于进化到了一个非常好的实时渲染引擎了，它不再是一个简单的 UI UX 的一个呈现媒介了啊。然后同时的话，这个是我们给一些比如说某个支架公司吧啊，然后去做的这种实时的座舱的模拟，这些东西都跑在浏览器里。所以浏览器是一个非常既适合 AI，然后又适合去做 Vibe Coding，然后又适合去做 Generative Art 的一个媒介和平台。然后在这儿的话，可以给大家看一看比较有趣的一些东西，比如说这个，对，你可以看到这个也是完全跑在浏览器里的。然后你可能会很希望你的这个大语言模型可以生成出来这样的体验和代码，对吧？然后这些东西很多都是 Vibe Code，它并不是人去写的。然后写这个东西其实是有技巧的，就是要让 AI 知道我们这些 Creative Coder 都用什么工具。所以下面给大家介绍一些工具，然后把它放到提示词里以后，你就自然拥有了一个这样的可以 Vibe Creative Art 的这个大语言模型了。然后第一个的话，我先讲就是关于二维渲染。二维渲染的话，这个关键词叫 Canvas 2D，这个是可以记一下。就是其实在浏览器这本档分享可以可以在浏览器里面，其实就是大家看到的东西是，哎呦不好意思，拍了一堆啊。大家看到的东西都是 DOM，然后但实际上在浏览器里面的话，Canvas 2D 是一个标准的可以随便绘图的一个文件。所以说，当你让你的 agent 去用 Canvas 2D 生成一个体验的时候，它就会把这个网页当做画布来去做这种实时的体验。然后还有一个库叫 P5.js，这个东西是有点渊源的，我给大家介绍一下。在很多很多年前呢，有这么一个工具叫做 Processing，我不知道各位有没有知道 Processing 是什么的，知道吗？暴露年龄。对 Processing 这个工具知不知道
OK，这就是其实创意编程的始祖是它，是 MIT Media Lab 做的一个相当于让艺术生学会写代码的工具。然后这个东西特别好，大家可以回去玩一下，就是它是一个很简单的画板，你可以看到是一个白的，对吧？然后当我在这个地方去写一个 size，比如说600，哎，你看我还在手写代码是吧？然后当我点运行的时候，一个窗口就出来了，就特别的好。它是一个非常适合艺术生去，就有点像 PS 对吧？比如说我可以写个 background 的0啊，那很明显它就变黑了，对吧？然后这种东西它不是一个语言，它是一个把 Java 这个语言包装的特别简单，然后让甚至小朋友都会的一个平台。然后但是就是这个不经意的平台，其实是现在 AI 最喜欢用来写视觉的语言。然后这个东西就后来演变了，演变出了什么呢？就演变出了它的一个近亲叫 Arduino。然后 Arduino 其实就是跟它语法是一样的，但是呢，你写的代码就跑在了硬件里。也就是说，Arduino 其实是意大利语的好朋友的意思，也是一个相当于教电子的老师，他也是被逼的，就是教不下去了，他就干脆就把这个 processing 的这个生态带到了 Arduino。所以其实让 AI 去用 Arduino 写，以及让 AI 去用 processing 写出来的味道，就是那个 creative coding 的味道啊。然后这个 processing 当然你看到它不在网页里，对吧？所以就有一波人把它变到网页里了，它的名字叫做 P5.js。所以当你去让你的 AI 去写 creative coding 的时候，就说你用 P5.js 写好吧，然后它的味道立刻就来了。因为其实大语言模型对库不但是一个技术的认知，它也是一种概念的认知。它自动带入了就是在 MIT 毕业的那种新媒体艺术生的这个语境，因为只有那些人用这个写，所以出来代码就是这个味道。对啊，然后这是二维的渲染，然后这个地方有一个网站叫 openprocessing.org， 大家可以上去看看。就这些地方呢都是大家的一些创作，比如说一些生成式艺术啊等等，然后这些都是开源的，然后你可以直接拿下来去跑啊。然后很多艺术生都是默认去这儿去学的，然后把它你想象一下，把它做成你的这个网页官网的背景，然后大家就会觉得你很厉害，这个是很有意思。然后第二个关于就是3D的话呢，就是有一个特别厉害的库叫做 Three.js， 很好记，就 Three 嘛，3嘛，对吧？然后 Three.js 是一个在 Flash 时代就存在的东西，然后当时大家就觉得 Flash 比较封闭，所以就搞了这个 Three 用来代替 Flash 的3D 渲染，然后它一路发展到了今天，大家看到的 Web Coding 的作品都是用 Three.js 做的，大多数啊，然后大家可以去这个 Three.js.org 上面去看各种各样的例子，这些都是目前来看史前文物了，对吧？然后都是一些特别大师的作品。然后现在呢，你们就可以直接说，哎，给我写一个 HTML 网页，用 Three.js 来去做3D 的体验，然后它立刻就变成3维的，然后再往一段。然后刚刚各位看到的这个，我刚刚的这个 demo 就是 Three.js，然后这个 demo 也是 Three.js。你可能会问，这个是2维的，为什么要 Three.js？Three.js 还有一个特点是它直接访问了你的 GPU，所以说它有了 shader，它有了硬件加速。那这个东西用的是 shader 做的，所以说性能特别好。这些都是一些关键词啊，你可以去告诉他，你说你要性能好，你说你给我改成 shader，然后就很魔法就出来了。所以在这儿我觉得也是一个让我觉得很大感触的点，就是其实之前是学 coding，去学这一个一个的工具和平台怎么用，现在是要认识这些平台，然后能够理解他们的边界在哪里，然后让大语言模型用这个正确的工具来办事儿，就非常的对。然后在这儿还有一个库是比较小众的，但我强烈推荐大家去看，叫 Drei。这个 Drei 这个库是什么呢？就是它是一帮大家都知道 React 对不对？React 是一个就是前端的库嘛，只要是前端都知道。然后 React 的同学们呢就觉得 Three.js 太难用了，确实很难用啊，那是一个游戏引擎级的东西，所以他们就发起了一个项目，把 React 和 Three 给拼到一起。这个项目呢缩写叫 R3F， 就非常好记 R3F。然后这个组织一下就爆炸了，因为所有人都会用 React 嘛，然后一下都会用 Three 了。然后这些人其实都是编程大师，所以他们呢就创造了一个库叫做 Drei。这个 Drei 就是在 R3F 生态里面能够迅速让你的作品变得巨好看的一个库。所以你让他用 Three.js 写，它出来的味道可能是一个游戏设计师的味道。你说你用 Drei 加 Three 给我写，它出来的就是那种苹果官网的感觉，就是非常厉害，非常奢侈，然后有那种高级感，然后同时它会有这样反射。就如果你懂的话，你就知道做个这种屏幕反射是很难的事情，但在这儿它都包装好了，对吧？你不用懂。然后说完了这个2维渲染和3维渲染以外，我们很重要的另一个点就是要互动，因为你要在线下也好，在线上也好，要去用要互动。那互动的话，我们就推荐去看怎么用你的设备来进行这个互动，对吧？设备上面最常见的东西是什么呢？其实是摄像头。那摄像头的话，就需要用模型来去跟用户互动会比较好。所以这里的话，介绍一个关键词叫做 MediaPipe。MediaPipe 是 Google 做的一套相当于多端的这种小模型的推理的这么一个小的框架也好，库也好。它里面其实用的是TensorFlow，然后它有的也不用 TensorFlow，也自己搓。然后它支持体感的模型，支持手势的模型。然后最棒的一点就是它可以在浏览器里直接跑，然后非常的小。你们见到的那个小红书上很火的捏一捏出一个星球什么的，都是 MediaPipe 然后在背后做的模型。当然国内的话我们也有啊，有这个 Paddle.js 等等。然后所以这时候你就告诉模型说，我要做这个互动体验，粒子系统你给我用 Three.js 做，然后呢后期特效你用 Drei 做，对吧？然后我要手势互动，请你用 MediaPipe 给我做。然后这时候它一步到位就都对了，然后不用猜。然后还有一个比较重量一点的，最近比较厉害的是 Transformer.js。这 Transformer.js 呢，其实是你可以想 Transformer 对吧？然后是咱们的模型最重要的一种这个运行时了。然后呢 Transformer.js 就是在前端可以直接调用 Transformer 的一个库。
然后很厉害，它现在能够跑大语言模型，然后有些时候也能跑别的东西，然后所以跳出刚刚说的这个眼睛以外，那个脑以后也可以用这个来去做完全离线的在浏览器里的推理。然后各位可能会问说，为什么就揪着浏览器不放呢？其实你们现在用的很多东西都是浏览器，对吧？Cursor 是浏览器，然后这个 Electron 也是浏览器，所以它很容易就能够把你的从一个网页的环境变成一个本地的环境。然后之后呢，我最后会分享到的就是说，其实 AI 还有一个很强大的，就是它对平台的理解跟我们人类是不一样的，对吧？对于它来说，重构是跟写代码是一样的，很简单。那我在 JS 里弄好了，我让它重构到 Rust，这个是很简单的。而你在 Rust 里开始，然后就卡在了那个可能bootstrapping 的过程，反而就影响了咱们 creative coding 的这个速度。所以更重要是先 creative 的这个 roll 起来，然后到最后看到效果了，那么我们再做平台的迁移。我一会儿还给大家带了一个 demo 可以看，就能迁移到什么程度。然后最近还有一个很重要的事情发生，就是这个准确说就2周内吧，叫 HTML in Canvas，这简直喜大普奔了，对吧？就是相当于什么呢？就是之前 Canvas 是 Canvas，就渲染的画布是画布 ，UI 是 UI，永远是分家的。那你想象一下，我有个地球，对吧？然后上面插了很多的点，地球转过去的时候，这些点怎么能够被遮蔽呢？就遮蔽不了，对吧？就很难受。你必须要把这些点渲染成图才能放进去，它是2个世界，就好像叠了一层膜一样。而现在的话，支持了 HTML in Canvas，是咱们现在这个协会的一个新的发展方向。然后就出来了很多百花齐放的应用，当然这些东西现在还是比较早期啊。你可以看到未来的网页，网页就可以有 shader 了，对吧？然后这个玩法很多。我个人认为这个的发展还有一个很重要的 impact，就是在 XR 里，因为在 Web XR 里面，其实 UI 它需要跟我们的现实世界的东西去碰。比如说一个反射，我可不可以反射一个 DOM， 对吧？反射到我的杯子里，这件事情原来不行，那现在有了这个标准就好了很多了啊。然后所以 HTML in Canvas 大家可以作为关键字去搜，就能看到好多大神的一些新的作品。然后在这儿你也看到了，就是各种各样的人都在做。然后再有的话就是刚刚那些都讲差不多了，然后我就快速。再有的话，我觉得就是一些思考方法上的东西，我们都怎么思考？其实我们思考的时候是拿着这个硬件设备作为一个创作媒介的角度来思考。那它有什么传感器？就是我们要利用的东西。所以在这你看，这个人做了一个这个体验，对吧？他没有用 touch，他用了什么呢？就只能猜了。有可能用了摄像头，对吧？去看，也有可能用了咱们的加速度去对，或者是刚刚说的这个指南针的方式去做。那这个就是我们 creative coding 的时候一种思考方法，就是设备的边界在哪，然后我用这个设备的边界去探索我的 UI UX 怎么变。能做出什么好玩的互动？有些时候它变成了产品，有些时候变成了一种体验。然后这个就是可能做 generative 的时候我们的一些做法。再有的话就是，其实我觉得 creative coding 的很大一部分应用场景也是在这里，就是当你去做一个认真的数据可视化的时候，然后这个时候那些技巧就都叠合起来去做了一个比较serious 的事情。像这个是那个海峡对吧？它的一个情况。然后呢，因为时间的角度特别难去可视化，那它就把它做成了一个 volume，做成了3维的。那这个事情很明显是可以用 Three.js 来去做到的。然后我们可以一眼看过去就知道，比如说中间这些点是粒子系统，然后这些线是我们可以用线来做，然后我们就可以看着它，然后想象到了，通过对刚刚工具的理解，把它描述成一段文本，对吧？让大语言模型去做，然后就能够事半功倍把它做出来。否则的话是很难做出来。但是你要让我写，我们也能写，但可能就写个2-3天了，这样的一个迭代速度。对，所以到最后的结局是把它用在了一些可视化的一些领域。然后再有的话，一个很重要的一个技巧就是creative coding 的过程是一个调试的过程。这个调试不是 debug，是你跟视觉的互动，这个很重要。就是视觉的调试往往是跟咱们代码调试是2个概念。比如说我想要知道这东西多大合适，或者它多弹合适，这些东西很难描绘的。那怎么做呢？就一定要在一开始就用这样的工具，这个叫 tweak pane 等等，你可以用这样的词啊来引入，让大语言模型做的时候就把这个编辑框也做进去。然后这个编辑框实际上它就可以影响我们的视觉，对吧？一上来这个咱们的设计就是参数化的，就是参数化的设计就变成我可以调它的效果，然后甚至把它保存成一个所谓的模板或者模板，我以后就可以知道哦，这个视觉是我想要的，那个视觉不是我想要的，这样的感觉。所以像 tweak pane 啊，然后包括 dat.gui 这个也是始祖，它都是在网页里面去给你拖拖拽拽，能够让你编辑的这些库，然后可以用这个让大语言模型做的时候一步到位做出来可以调的这种体验。对，然后说到这个体验，我可以给大家 demo 一个，在这儿啊，等一下，就是这些东西都是由这个 processing 的这波人带起来的，稍等。然后你可以看啊，比如说我在这儿我写一个 background 的000，OK。然后当我运行的时候，其实它就是一个窗，对吧？没什么特别的。但是在我这 debug 的时候，我可以有一个叫 tweak。你看它这个体验就非常的有意思。我先存一下。当我 tweak 的时候，你看这个所有东西都可以 drag 了。这个就是所谓 creative coding 跟正常 coding 的不一样。它强调一个代码本身是一个媒介，我要玩它，我要去试。那试对了，这颜色是我想要的，我可以保存了，就这样。对，很有意思。然后呢，最后的话给大家看一些 idea，就是这些 idea 就突破了刚刚说的这种就是传统媒介，比如说。像这个的话，我们就用到了，比如说舞蹈领域，那这个就很明显用了摄像头，加上刚刚的 MediaPipe 的这个体感识别，再加上一些这种立场模拟，然后我们就可以做到这样的效果。然后同时的话，还有一个比较有意思的就是这种，你可以看到，其实这些 idea 都非常有意思，对吧？就是它去跟现实世界去做一些有趣的互动，把一个相机变得更好玩等等。
然后呢，还有这个，对吧？或往墙上贴一些纸，然后用摄像头照着它，然后你用一个识别的，比如说一个 YOLO 或者一个什么模型识别这些东西，然后让这个物理引擎去在上面 run，这是个投影仪，我在后面投。那其实投影上到墙上的。对，然后像这样的互动体验，我们在线下其实，我觉得是大家很期待下。没有，到线上投影刚刚没有这个视频。他可能2个人来着。我觉得是做的是非常少的。然后我觉得通过有了大语言模型以后，我们应该打开想象力，对吧？然后走出手机，走出电脑，然后可以去走到线下去，然后用各种各样的方式跟用户发生真实的互动，这个是我们特别希望看到的。然后最后的话，我就分享一些比较实际的。就第一个的话，大家可以回去做一个实验，叫 open-ended prompts，就是什么意思呢？就是刚刚我说的 creative coding 都是在 coding，对吧？那反过来，我想问一个问题，就是 creative coding 的 creative 这个创意是来自于我们人的，对吧？那到了大语言模型时代，怎么样能够使用它，然后能够带来更多的创意？其实这个是我们一个开放性的讨论和问题。所以你们可以反过来去想，就是我在写提示词的时候，本身也要变得 creative。比如说，我们可以去写这样的提示词，对吧？比如说，我们可以去写这种开放式提示词，像这个，我们用一堆 not 来去描述，而不用你做什么，对吧？你不要无聊，那做什么都行。然后或者说我让你去表达，就像写一首诗一样，对吧？这个其实现在也是大家在讨论，而且有论文出来了，去描述这种方法论的，就是大语言模型的提示词，我们当诗去写，那它会不会变得更有创意呢？对吧？这个都是可以考虑的。然后同时的话，我们在这里当然要加入一些 pipeline 的限制了，比如说通过 multi agent 呀，通过怎么样，我来强调一个创作过程，我不强调创作的结果。那么我们看看它出来是什么效果，对吧？然后实际上是能做出来的。然后我今天随便跑了一下，对吧？然后这个东西你也很难说它是什么，但是它就挺完整，然后挺有意思，对吧？然后它是一个完全由模型自己想、自己做、自己创作，然后最后变成互动的一个内容和东西。然后这个我觉得用到比如说一些艺术和探索的人文的领域是有价值的。然后最后的话呢，就是关于刚刚说的翻译这个 translation， 我给大家看一个典型的例子，就这是一个最近很火的一个风格，对吧？就是 ASCII 的 art。然后我们通过我之前都没用 P5JS， 没有什么，我就说你给我做一个 lang， 对吧？然后当然我有一些数学的相应代入，比如我说这个叫 FBM noise， 那你给我做成一个绿的 lang， 然后 FBM noise 出来这个效果。然后呢，等我做完了这个事儿之后啊，然后我就，对，这是我买了，不好意思啊，这是一个 ESP 的 P4，然后它是一个开源硬件，你们可以随便去买，就是都有。然后我就是买了之后呢，我说你给我翻译成 C， 对吧？然后就可以在这上面跑了。然后这就是一个从浏览器到物理世界的一个过程。然后这个过程其实是无缝的。然后你问我说，如果我要去写它，我需要多久呢？这个东西我得写挺久的，就光这个屏幕的驱动我就要写很久，说实话。然后，但是在这个 creative coding 的这个方法论里面，我们建议就是先看到，然后再翻译，然后再看一下刚刚出来的代码长什么样，对吧？在这个地方，你看这个代码量就很多了，它就不是一个简单的一个小项目。但是我们不 care，因为我们知道，就是第一步的那个视觉效果已经是我想要的，那么它就严格复现那个效果，那就是一个工程师该做的事情，就不再是一个创作者做的事情。所以这个是2部曲，我觉得在很多地方都可以这样去应用。对，所以大体上就这个分享。好，感谢罗老师。这个那大家知道为什么这个这么难介绍罗老师干啥的了吧？这个对，就是你很难介绍定义说某一个角色是干这件事情的。当然，确实交互艺术、装置艺术或者什么的这种数字艺术都可以去这么说。但是，大家看到了一些这个新的，就是这一代的艺术家可能他的工作标准的方式，我觉得这个是可能甭管是自己家孩子还是什么着要去选专业、选方向，还是大家自己感兴趣，其实都可以去做方向。因为我觉得它代表了几个这个时代 AI 很需要的点。一个就是 UI UX 的创新，一个就是审美品味啊。然后刚才老讲那些，你完全可以把它变成 skills，对吧？把这位同事蒸馏掉，对吧？对。但是它在商业价值上，我觉得可能是，我觉得前2期讲过一个，就是我觉得可能创意经济真的快到了啊。那无论是通过短视频还是什么的，短视频就是一种特别简单的大家只给的这种形式，还是很古老的啊。但是我觉得像这种交互艺术什么的，其实是一个下一代的这样一个这个叫什么创意经济的本体。然后刚才有一些什么那种我界面其实是可以是让用户自己改的，这些东西我觉得都是我们的交互界面上下一代可以去用的事情。然后我刚刚说的先写 JS 或者先写 Python 再转成 Rust 转成 C， 这是一个非常对的这个路径，就是你先写高级语言，你什么叫最高级语言？就是 prompt 或者语言就是最高级的语言啊。那再到最后你验证通过了，再到最后的比如说 C 啊汇编啊甚至都 OK。对，所以这个我觉得总的一句话就是我们要让 agent 自由，也要让人类自由啊。然后对啊，所以这个可能后面我们怎么这个是不是要定期请老师来去分享一些进展什么这些？对。好，那我们就快速的这个过啊。好，对，好，我们快速过一下这周的一些东西啊。这个对，因为 Anthropic 之前上次大家说了，这个 Anthropic 开始招新的人，然后他们的招的人里面覆盖了澳大利亚，所以他在亚太地区是有 office 的，那肯定不会进围绕中国附近的这些地儿啊。然后这个 Anthropic 做了一个有意思的东西叫
这个叫 model diff 类似的东西，就是我们想分析两个模型，哎，我的忘了怎么办？对，两个模型的差别，就是两个异构甚至两个异构的模型，它们之间的差别有办法吗？其实是有办法的。以前就有那种所谓叫 model merge 的东西，就是我又想有一个模型贼擅长写诗，另一个模型贼擅长写代码，那我怎么把这两个我弄一个模型，这俩方面都擅长，能不能呢？理论上可以，其实就是把你的模型的整个的向量值给加起来。就好像是比如说我这儿一个向量，这儿一个向量，加起来就变成这儿一个向量，它理论上好像两方面都 OK 一点。所以这件事带来就是，如果我们想去分析两个模型它们的差别，那也可以类似这样一个方式。具体技术就不说了。然后他们有一些什么特别葛的结果呢？就是这俩东西，对吧？这个不能说，但是大家可以看一下，就是他发现中国的模型呢，会包括 DeepSeek 什么的都有这样的一个特征，叫做这个玩意儿，对吧？这个东西什么什么 alignment，然后 CCP 可以说对吧？CCP alignment 以及美国的模型呢会有这个东西叫 American 这个美国例外论。大家知道美国例外论啥意思吧？就是美国最牛逼，啥都最牛逼，然后啥它 apply 到别人身上的东西，它都对美国不 work 这样一个东西。所以我觉得特别符合这个两国的国情，对国情当然，我觉得问题是什么呢？他就说这个，你看，它其实有一个点，就是怎么分析出来所谓的 CCP alignment，它有 negative 的 steering，它有负面的引导。那他当然我不知道是不是他研究者的这个故意的就是在美国例外论里面只有这个 positive 的这个 steering 这样的一个方向的发现所以这个 model 的 diff 他也弄了一个叫 diff tooth 这么一个东西来去干这件事儿，我觉得是挺有意思的，因为这个叫什么？这个 Anthropic 一直在做这种模型的可解释性方面的研究，做非常深入的东西。这个具体的可以改天我们有一个专题，就是类似于 transformer 的叫电路这个方面的一个分析。对，然后这个同事 skill 化这件事儿，这个大家都听了吧？就是蒸馏你的同事这件事儿。但是呢，有人就开始反抗了，就说我弄一个反蒸馏 skill 能不能就是那怎么反蒸馏 skill 呢？这个视频里面的点其实就是我把我这个人干活的 skill 输出的时候的那个 skill，把里面很 concrete 的那部分就是把很具体的事这个例子嘛，你看这 ready key 必须返回 TTL，不然它就这个 PR 就打回，然后变成什么呢？这个是用来交叉用的清洗版，给挡住了。在这儿。比如说你前面对，变成缓存使用遵循团队规范，这种肯定是对的屁话这种东西然后事务里边放 HTTP 的调用呢，是要符合这种合理性，对吧？这个就像这个领导一样就是你要说对的废话。但是呢，我觉得它其实大家忽略一点，就之前给大家讲过，这个 skill 已经升级了，里面有一个很关键新的东西叫 evals 评估，就是我们让员工来的员工让他离职好，那你把你的经验写成 skills，不是你写完 skills 就完了，这玩意儿不然的话就跟以前写个离职报告是一样的。你要有评测标准，你这个评测标准得过，用你的 skills 得过，才能证明你真的办完了离职手续所以这个群里的老板们，这块不要听这句话反正就是你要把你怎么评估你交接文档的可执行性这件事情放在里面，你的 skills 才算是对的所以这种情况下的话，你要真的把你的这个反 distill 写成这种东西，我觉得大概率就会巨大量的降低你通过率，所以其实这个东西也不 work 然后所以这个该蒸馏吧还是得蒸这没辙对，然后那个HUZ 发了一篇新的文章就这个叫 Top 100 Gen AI， 它基本上每个季度都会发一篇，就是这个季度哪些 AI 应用又排到了前面，或者大家的这个排名怎么样，然后大家可以看一下这个App 版就网页版的跟 APP 版的差别巨大网页版是这个样子。对，其他的这个总的，反正这里面标都挺眼熟的但是我唯一觉得特别那个啥的，就是这一类应用的排名在普遍变高，这一类，这一类这一类，对吧？然后这个大家看名就知道是什么玩意儿了。对，就是啥意思呢？还是之前我的判断，就是AI 时代，大家的诉求还是那些那你诉求是哪些，流量就在哪儿那对吧？大家知道当年的一半的流量都是在干啥的？那现在其实也是差不多的这样一个阶段然后APP 版的就比较正经一点了，都是一些干活的、拍照的、P 图的什么这些东西。然后最牛逼的是这个 CapCut 剪映，对吧？这个排了第2了，特别可怕。它里面有一些数字，然后周活多少来着就这个吧CapCut，然后7亿月活，7亿月活，一个做视频的工具7亿月活很可怕，而且是移动端的。然后这个文档反正一如既往的数据多，但是呢，他最后说了一点是什么？就是大家会发现做这种数据的分析好像不太对劲儿，为啥呢？因为里面 Cloud Code 没在里面，Cloud Code 这类的工具不在里面，就是程序员用的那些东西，你看这些每天用 Cloud Code 工作8小时、12小时，这些人没在榜里，用这个什么 Whisper 来去说 prompt 的这些人这些应用没在里面，证明了啥？证明了这种评测可能快过时了。快过期了，或者说至少在一波新的 AI native 的用户中，这种评测是不对的，是没有用的。
好，然后安全啊，这些今就疯了嘛。这个 Cloud 发了 Mesos 以后，这个就先不说啊。这个后面看时间，然后这个是一个，大聪明说啥了？我们的捧哏又上线了啊，说的好啊，好的。对，然后大家最近都 Cloud 都疯了，对吧？就是大家看到各种的新闻，基本上我觉得我至少70%全是 Cloud 相关、Anthropic 相关的东西，所以大家都开始聊啥了？都开始聊这种话题了。对，Anthropic 什么时候市值超过 NVIDIA？大家知道 NVIDIA 是多少吧？5万亿刀啊，4、5万亿刀。大家对标的肯定是要 Anthropic 什么能达到5万亿刀的市值？然后这3条线是一个比较乐观的、比较悲观的和一个中等的。最乐观的是多少年啊？3年。哇，对，3年达到这个 NVIDIA 的市值。当然，他们应该今年最晚，我觉得明年也会上市了啊。就 Anthropic 跟 OpenAI 都会上市，所以它如果按这个趋势，那真的太可怕了。就是一家模型公司变成了一个5万亿刀，但不代表说 NVIDIA 会超啊。那时候 NVIDIA 可能20万亿刀啊，我猜啊，就是这个有可能的。对，所以大家可以看到整个资本都在往哪儿走，就很可怕的在走。然后最近那个 Financial Times 说了一个什么9万亿泡沫的一篇文章啊，又在唱空，反正。对，然后就有一个微软 CEO 来去又反写了一篇文章，说为什么我们认为现在算力还远没到天花板？我觉得这是肯定的。你比如像连 Cloud 这种公司算力都不足，对吧？他说他什么那个降智啊什么的，故意的这个为了发新版什么的，反正他后来说这边是一个 bug 造成的，调一下那个环境参数是可以改掉的，就是他那个什么 adaptive 的这个 effort 设置可以改掉的。好，那到底现在算力到什么情况？初创公司 startup 或者大模型公司是完全拿不到的啊，但是呢，上市公司它是可以分析的，所以这个 Apple 又发了一篇文章来去说，到底现在谁掌握着世界上最大的算力？Google，是这个样子。Google 掌握的世界上最大的算力，而且是第2名的几乎1.5倍吧，第2名是微软。那这个颜色的这个绿的是 NVIDIA 的卡啊，为什么 Google 最低？因为它有 TPU 啊，TPU 占了这么多的这个2/3差不多2/3的量，然后微软主要是 N 卡啊，然后一部分 AMD。然后 Meta 对吧？这个比较 bet on 这个 AMD，所以它的 AMD 算力更多一点啊，当然也是主要是 N 卡。Amazon 有自己的GPU，所以它一部分是 NVIDIA，一部分是自己的啊，所以是这样一个量级。所以这个再加上 OpenAI 加上 Cloud，那我估计我觉得可能肯定还是没有 Google 高的，没有 Google 微软高的。然后我觉得大家可以关注一下这个，在推理层面可以关注一下整个苹果生态了，因为最近 LM 这个 Studio 这样的团队开始说要加大 double 它在整个苹果生态下的推理的投入啊，推理研究的投入，就是我们像这个 Mac Mini 下一代 Mac Mini 马上出来嘛，然后 Mac Studio 这种统一内存的这个苹果的设备，已经很快速的爆发出了它大量的推理能力的这个优化啊，以后我们的手机也不叫以后啊，其实现在我们的苹果手机甚至 iPad。都能够一定程度充当这个，比如说几 B 这种 size 模型的推理。对，那个 Gemma 现在在手机上可以跑到一个个位数。对，Gemma 4的那个新的模型其实都几个小的嘛，那个什么 E2B、E4B 那几个都能跑得挺不错的，几个 TPS 的推理已经非常好。对，你想几个 TPS 其实能干活了啊，你只要不那么急。对，然后苹果上跑，记得要用 MLX，对，特殊加速，就是因为苹果的生态下的 MLX 就类似于 CUDA 吧，这样的生态逐渐成熟了，这事儿也搞了好多年了啊。然后 Mesos 这个呢，到时候看严科有没有空吧，我们最后再讲。因为大家都看到了这个 Mesos 这次的这个不发布，但是吹了一大堆牛，也不一定叫吹牛吧，但是我觉得确实网络安全、网络攻击是一个特别严重的，大家需要去关注的点了啊，因为你一个新的模型能够自主发现零 day，能够很快速的把零 day改成我们叫 POC， 就是能攻击的代码或者ELP 什么这些东西，然后再变成生产环境下可攻击的 payload， 这件事情的周期已经压缩到天这种维度了。那这个事情就不光是大家企业自己内部安全的问题，谁攻，大部分企业其实不用关心这个事儿，或者说不那么在乎这个事儿，但是国家安全机构是一个特别严重的一件事情，所以这个是一个大家都很担心的事情吧。但是怎么解，只能靠这个大家努力了啊。但是好的是什么呢？它里面有那个文章，我看待会儿会讲，有一句话就是它没有故意的为面向网络攻击做训练。说白了，它就没有搞一大堆什么 CVE 啊这种漏洞的数据去训练这个模型，而是因为模型的代码能力的提高，它自然而然的涌现出来模型对于现有的软件系统的攻击能力的暴增，真的是暴增啊，这样一个事情。所以那你想 coding 能力增强这件事儿，国内的咱们的这些 AI lab 其实理论上是可以追的。然后 DeepSeek 又跳票了，这个对，我们就等着它跟华为抱在一起出来吧。然后这儿有一个挺有意思的模型，叫啥呢？就叫电磁学模型就是这个家伙叫什么 Heaviside 这么一个弄了这么一个模型这个是不是设计芯片那个？不是那个天线的。对，就是大家说电磁学里面很关键一个点，就是我在什么样的一个电路下
我的电磁学特征是什么样的。这件事情是一个特别的讲究理论和这个实操经验的这样的一件事情文章在这儿。对，这件事情特别难。那以前怎么办呢？或者说现在大家怎么做？无非就是我设计个电路，然后模拟仿真，看它的这个电磁学特征是什么样的啊？这个空间中这个对吧？就这样一个弥漫的电磁这个电磁学的效果是什么样啊？你先做出这个 geometry， 然后去正向的仿真。他做了2个模型，这个项目做了2个模型，一个是正向的，一个是反向的。那干嘛呢？正向的其实是因为我们其实工程师想要的是他知道右边这个东西，他知道电磁学就是电磁行为特征，我想要是什么样一个电磁行为特征，然后我要反推什么样的电路，什么样的一个组合能够实现这样一个电磁学特征。而我们现在有的是正向仿真，就是从左到右，但是工程师想要的是从右到左，所以呢，他做了什么？他做了2模型，一个模型是从这儿推回这儿，就是我想要一个什么样的电磁特征，我给你去生成一个它可能符合这个电磁特征的这个 geometry， 然后再拿第2个模型去正向推。那这样的话，其实以后那个工程师他的做事方式就变了，就跟 coding 的工程师是一样的。以前我们大家说，哎，这我要从代码往那边功能上搓，现在我变成了我要什么样的功能往回去搓，写成代码，然后再正向的把运行起来看对不对啊？所以这个是一个我第一次见到说把这个事儿用在电磁学领域、物理学领域的这样一个模型。所以大家可以看到，我觉得可能是 AI for Science 领域一个爆发的一个指征吧，就是这个领域里面，甭管是什么蛋白质折叠、电磁学、力学什么这些，其实都可能会由于 Transformer 这个模型的这种类型结构模型的突破，带来一个新的范式。然后 Luma 搞了一个模型啊，我其实觉得它没有我没看到太多细节，但是挺有意思的一个东西叫 Uni One 啊，然后是啥呢？其实就是一个有很强推理能力的视觉生成，就是你想生成的东西，然后它有推理能力啊。我们直接看几个例子吧。culture intelligence， 例子呢？在这儿，看4个有没有？对这个 A reasoning model that can generate images based on real-world understanding. It imagines 因为它会有大量的推理过程，然后会生成这 or an image model 大桥 something 啊，整个的什么 entirely 画 new. 做的很漂 It's 亮 intelligent, something entirely new. 啊，因为现在的模型不光是有生成图的能力，还有非常强的 reasoning 能力，所以它可以在这个过程中所谓的叫交叉式编码，就是图跟文字是放在一起编码的，交叉的编码，这样你出来这个模型它就又有推理能力，又有视觉的生成能力。而不只是视觉理解能力啊，大家不要只觉得那个是视觉理解，就类似于 SD 跟 OE 模型 A 混在一块儿啊，这样一个东西。那最近不是还有一波人就用这种手段，就像你说的，但它不是模型，它是做了个 harness，对吧？然后拿一个大语言模型，就是带有视觉能力的，然后牵着一个生成模型，然后去反复对抗，然后就把一个小模型的能力发挥变得可以追到像 Nano 1半的这种水平，对，挺有意思。所以这 harness engineering 也可以变得多模态。然后以后可能就变成这种，对，但是大家会看到说 harness 这个跟 model 之间永远是在一个相爱相杀的一个状态，对吧？这个一段时间大家很爱，然后后来发现模型给你干死了，然后你只能再往上走。对，然后它有一个例子是啥？你看这个，我觉得这个例子特别有意思啊，就这个东西，你给它提示词，用户的需求是这样：根据下面故事描述生成一系列图像，都来自于不同的镜头。然后第一个是一个小孩弹钢琴，然后后面变成了年轻人，后来变成了什么父母的孩子什么的，这个不是结婚了，然后生了孩子，最后这个这样一个东西，然后你只要给他这个需求，他会持续的去 reasoning 出来一大堆 keyframe 的描述，就是每一个他先去 reasoning， 然后 reasoning 过程中呢去生成这个图，它先是这样的东西，对，它变成结婚了，然后有娃，这个是它里面的例子里面最长的一个，所以看起来都是5秒多，慢慢出了这个东西，这个是它一个提示词完整的生成的这么一段内容。所以这个我觉得挺有意思，就是大家会发现像 CDance 什么的这些，大家会发现这个现在都生成的效果很不错，对吧？但是你要给它一些复杂的逻辑，它是很难搞的。所以我觉得可能后面这个推理模型跟反正生成模型和这个叫什么推理模型吧这类的，它的整合是一个必然的趋势。然后我们看看还有啥？对，大家最近的安全问题太多了。这个 Merkle 的4个 T 的数据被 hack 了，然后这个4个 T 数就是谁的呢？OpenAI Cloud 这些模型的训练数据，然后直接在这卖啊，就是说白了就是整个供应链不光是比如说之前给大家说的什么 Access 这些你用的库，就程序里面用的库，还包括你模型训练的数据那家公司，其实都是整个供应链的漏洞啊。对，所以这个事儿我觉得很难去以一个这个确定性的方式来去做啊。那这个挺有意思的。情感的这个情感这个情感这个先不说了。对，我们先说这个。我们最近这个智谱最近发了一个 5.1 这个模型，主打的就是叫长程任务，就 Long Horizon Task 这种东西。这玩意儿是个啥意思呢？
大家可能都看过这张图啊，就这个东西，哎，说之前啥时候的模型只能同时干什么几十秒的活，后来变成1个小时的活，后来变成你看现在10个小时的活，Great Wall Task 什么玩意儿，长城任务。对，然后但是这啥意思？其实不是说让模型干10个小时，不是说让 agent 持续干10个小时不偏离主线，而是 agent 能够干完人类持续干10个小时的活，这个是至少在 Meter 的这个 benchmark 里是这个意思。对，所以这个大家不要误解，说是让一个 agent 持续干活怎么的 harness 让它不要停，你要让它不要停，加个 loop 就行了。你在整个 agent 外面套一个 loop，对吧？你就不能停止，那它就能跑，它能跑800个小时。对，但是这个点就在于说，有意义的人类干多少个小时的活是 agent 能够实现的这样一个效果。而且大家注意啊，这个是50%的成功率。对，就是50%的情况下 ，agent 能够干完人类10个小时能干的活，你要把它放到80%的成功率，就变成啥了？1个小时。你要想确定性的，比如说你的员工干1个小时能干完的活，你让 agent 80%的成功率能够完成，也就到这儿，它不可能干更长的时间，或者至少现在的模型是干不了更长时间的。所以它有一个方法论，这个描述啊，我觉得又是一个特别有意思的可视化的效果。大家可以看这个，可能拉老师要感兴趣。这个每个点儿是一种任务，是一个任务。然后这个任务呢是有难度的，或者根据它难度有一个权重。然后你看整个过程，随着时间，这个横轴是什么时候发布的模型，随着时间的演进，这个灰色的这条线再往右偏，灰色线指的就是有多大，比如说50%的概率能够完成多少小时的活这个事情。所以你看，不断的把一些点儿挤到上面去，意味着现在的 agent 越来越能干一些难的活。但是底下你看剩下这都是啥玩意儿？都是很深色的点，很深色点就代表很难的活。所以其实如果大家做创业或者做 agent 想去做挑战一些的话，从这儿挑啊，从这儿挑点儿就好了啊。但是我不是很建议这个事情。好，然后这是 Meter 的东西啊。Meter 其实这有一系列的东西，我看看那个好，不是这个挺有意思的。我问一下啊，你说那个里面那个象限里面那么多点，是很难的活，那里面有没有罗列出来具体是哪些活？有，那上面你把那个鼠标 hover 上去就能看到啊，它而且都是开放，就数据都是开放。这个我觉得特别有意思的一个东西，它是做了一个社会实验室的东西，这是上个月的一篇文章，就是我们未来工作2小时会是什么样？未来我们工作2小时会是什么样？啥意思呢？就是你假设你拥有一个能够持续干就是刚才那个定义下的200个小时活的 AI， 啥意思？就是你有一个 AI， 它能够以比如说50%的准确率完成你要干200个小时才能干完的活，200小时可长了，对吧？这没多长，几周啊这样一个时间，那你会怎么工作？这事儿我觉得其实是假设，比如说我们现在手头很多人买了很多 subscription 的吧，就买了什么100刀、200刀这些 AI， 大家会有一点点体感，开始有一点体感的一件事，就是你有非常多的 quota 要花的吧，我都花200刀了，我那 quota 不能浪费啊，我疯狂的把我要干的事儿给横向扩开。我本来一天可能同时干3件事已经撑死了，现在我一天要同时干10件事。大家都在干嘛？就在尝试说我的极限是什么样，我怎么能够在 token 非常廉价的情况下把我的产出最大化。那大家去干嘛？去尝试找到瓶颈点在哪儿。以后的人类在大量的 AI 的情况下，廉价的 AI 的情况下，瓶颈点在哪儿？所以他做了一个这样一个模拟，就是让这样的一个 AI 来去辅助大家去工作，然后看大家怎么去分配自己的活啊，这件事儿。然后底下有挺多有意思的事儿啊，就比如说每轮模拟半天，然后每天做2次站会啊，实际消耗15分钟，然后有5分钟用来站会，10分钟用来模拟5个小时的工作量，就是人等10分钟，实际上 AI 帮你干了5个小时活这件事情。好，然后通过这4轮的模拟来去看你这个人到底是怎么工作的啊？它里面有挺多有意思的事儿啊，这个详细报告还挺长的，我就不讲了。我看看有没有一些，这个是啊，这个图比较有意思，就是你会发现以后大家工作的方式至少分成这么几个量级反馈 loop 的方式。第一个就是分钟级，一个 agent 通过输出 code， 然后看 code 的效果来去快速的迭代。这个时候人是插不上嘴的，或者说人是参与不进去的。人可以参与的这个 IC 就是个人贡献者嘛 ，individual contributor 这样一个词，个人可以参与的都是在这儿。哎，人发现这个 agent 干了一些活，对吧？然后去看看咋样，然后这个介入一下，然后或者是 agent 做一点小的实验，比如说我搞出一个网页，我去问问人，你对这东西反响怎么样，反馈怎么样？你给我提点意见呗。这个东西因为有人，所以它的反馈周期变长了，所以这是 hours 级别的。然后更多的就是这个 weeks 级别的，就比如说人类去收集人类的数据啊，人类去 train。然后人类去做 peer review 这些事儿，这个都是weeks级别的，所以大家可能以后的工作方式，或者说这个由于有大量的 AI 的情况下，可以参考这样一个方式来去做。你看他做了一个甘特图来去看一个人一天干的活，其实你就是或者说他去模拟一个人干一个活的过程中，人类造成的瓶颈是 AI 的1000倍。
就是由于人类的瓶颈，导致干完一个活，它总时间变到了1000倍。那大家肯定要想说，我怎么缩短这个瓶颈嘛？啊，它其实也没有什么太多的这个实际建议。我觉得，只是说，我觉得这是一个很好的一个例子，就是我们去尝试向下一代的工作方式去探索。然后这块有一个身为那个啥，就是老登很开心的话，就是只有 senior 的人才能生存，对吧？血肉模糊机械飞升，对，这是为什么 junior 的同学很难受的一个点，对吧？很聪明没问题，但是你驾驭不了，或者你都不知道怎么跟大量的 agent 让他把一个事儿变成一个有商业价值的东西，这个是一个最大的一个 gap。然后 Happy Camp 什么的就不说了，我看这儿有一个啥的，就是如果大家做开发的时候会发现，这是一个非常有意思的东西，就是我们给模型什么样的 context 会严重的影响它的reasoning 的过程 ，reasoning 的长度。就比如你让他干一件事儿，这件事儿你就没啥上下文，或者说编辑的非常好的精炼的上下文，它可能能 reasoning 这个几十个 K 的 token。如果你给他一堆垃圾 context，它就缩小的非常厉害，就是它会影响到它推理能力。所以反过头来就是说 context engineer 上下文管理这件事儿还是很重要的，不是说有了 harness 就不要重视那个事儿，因为对吧？就是你把这个事儿放到人类上也是嘛，就是你整天对吧？这个老师在干活的时候，我整天在他耳边上逼逼，然后在那扯淡，那他肯定也干不好。对，所以我觉得这是一个挺好的一个这个事实吧。然后另外一个，如果大家还有在写 paper 的同学啊，这个东西我估计大家都听过，叫 AI Scientist 这是 Sakana 做的一个 AI Scientist 的 VR 这版本，它这个版本的 agent 已经去年发出了 iClear 级别的论文，就是他直接生成论文直接投稿给 iClear，结果进去了被收了，他当时撤稿了。然后这个项目一直在演进，最近他增加了所谓的这叫 agentic tree search 这样一个能力。就是你听这名大家也能理解对吧？我一个做研究的时候，我到底走哪条路线？我选择的时候，我到底应该选哪条方向？这件事儿更不想用人了，让模型来去参与这件事情的选择，最后的结果可能就更好。然后这是 Sakana 最近又搞了一个事儿，Sakana 这个公司又搞了一个新的东西呢，开始做产品了啊，它这个公司终于开始做商业化产品了，搞了一个叫 Marlin 的玩意儿 ，Marlin Beta 的一个玩意儿，这玩意儿是干啥学这个 finance 的同学可以看一下，这是它第一个商用产品，是做啥的呢？做金融分析的。做金融研报分享就叫所谓的是你的所谓的首席战略观，你到底这公司你想往哪边发展，然后现在市场环境怎么样，你应该做什么样的决策，由这个叫 Marlin 什么 Beta 这个玩意儿来去干，然后你只要给它一个话题，它就给你生成这个行业研究报告，生成 deck 什么这些东西这个你能生成这样一个东西，我觉得大部分的 agent 都 OK， 但是 Marlin agent 大家别忘了，它后面其实是能做出 AI scientist 这样的 Sakana 这家公司，所以这个 agent 肯定相对来说还是不错的所以它是做了第一款这个商业化产品。但是像这家公司它在日本干这件事儿，在日本推出一个首席战略官的产品，那我觉得反过来也意味着日本的公司很 formal 很愁这件事儿，对吧？不断的点错技能树，那怎么办呢？我能不能靠 AI 这个绝地反攻？Who knows 然后有一个产品，我估计大家之前听过这个东西 这个 Mind Context 这个项目，这是一个持续的获得你桌面信息的这么一个这个上下文的这么一个开源项目。然后呢，这个叫什么？这个项目的创始人之一他自己出去创业了，做了一个叫什么来着Air Jelly 的玩意儿。说白了就是不全量记录用户的行为，我只把你在桌面上干的事情翻译成任务，把任务串起来。就比如说我每天早上这个看一下 CC 帮我干了什么样的结果，昨天晚上干了哪些事儿，然后看一下今天的日报，然后再打开我的某个项目开始推进这个事儿，然后并且让另一个 agent 干什么事那别的事情。他通过把你桌面的数据给积累下来，把桌面的所有的操作数据转换成任务，抽象成任务，他就知道我每天的工作习惯，然后干嘛？帮你主动的提出你可能要干啥事儿所谓的叫半主动 proactive 的 agent 这样一个事儿。还有张图吗？不说就这意思。所以我觉得这个方向肯定是大家都在追求的，就是不要只做个被动等任务的这么一个 agent，而是他能主动猜你现在想干啥。那主动猜他如果能想做到主动猜你想干啥，他首先得对你现在怎么工作的了如指掌，或者说持续的深度了解。那怎么做？录屏是个好办法，但是录屏不够，要通过大量的录屏的数据做分析，反推回你的语义级别的这个任务的序列反推回你的工作的这个习惯这件事情。然后这家公司Every 我觉得大家可以关注一下这家公司。这家公司很会吹牛非常会吹牛。然后这家公司感觉是个媒体公司还是个啥东西然后他号称自己公司已经变成了一个这半人半 agent 的一个公司。这文章对不对？特朗普这个 Every 每日一赢不是这篇文章，
是另一篇文章。对，就是他说他现在公司里面呢，所有的 agent 都给了个名儿啊，每个 agent 都有自己的名字，然后每个 agent 都有上下级汇报关系啊，就是他的加一是谁啊，就 agent 也有加一是谁，然后你的每一个 agent 其实是一个人类员工的这么一个搭配。我看，算了，待会儿找着再说吧。然后这种情况下，他去研究啥呢？研究人跟 agent 在同一个公司里面协同工作的时候的表现。他会发现大家差异非常大，有些员工已经开始称他的 agent 叫他，就是这男他女他，而不是宝盖头那个他 it 啊，而是 he 和 she。然后有些员工就是还是非常的就是这个排斥吧，这样一个东西啊。所以这篇文章 every is a half agent now， 对，就是有每一个员工配了一个 agent， 这个agent 不是给你的，而是给全公司的一个真的员工。所以有些事儿他就会说，哎，有些事儿你想去找这个人的时候，你其实应该去找他的 agent 同事，而不是去找那个人类啊。所以他其实在说，也是说探索下一代组织内大家怎么去配合搭配这样一个事儿。然后 Anthropic 发了个什么 Cloud Managed Agent， 这个大家可能看到了，如果做这方面开发的话，对吧？又会很难过，对吧？就又有一个方向被大模型厂商干死了啊。这个事儿其实大家就不要抱任何的幻想了，就是大模型公司肯定会做 agent， 甚至什么 memory context tool 管理肯定会做。什么这些模型公司做 tool search 就是一个表现，对吧？那我先把 context 管理，把 packing 就那个压缩什么一些做了，把这个tool 变成说我来帮你管 tool。对吧？你好几千个 tool 你管不好，我来去帮你做 tool search， 然后管掉了，然后再把 agent 层给吞掉。那创业公司剩啥了嘛？就只能往上走，对吧？这也是之前上午跟朋友聊，就说你对于创业公司就2条路，往上走，越走越高层，越走越接近业务价值。另一方面，往下走是啥意思？你做个东西等着被大模型厂商收，这是一个好方法。对，而且现在为啥呢？就是因为现在大模型厂商越来越有钱了，对吧？比如说智谱上市了，比如说这个等着 cloud 的这个上市了大家钱多的要死。那个时候大家会考虑，就是大模型厂商会考虑说这个事儿值不值得我自己花人去干，会考虑这件事情的。所以迟早有这种像 Meta、百度这种大头会愿意去买大家的公司然后 X402这个事儿，哎，是不是有 Web3 圈的同学啊？这个我觉得会欢欣鼓舞，对吧？这个 X402的就是 Agent Payment 的这样的一个协议最开始呢，其实就是 Coinbase 这个 Web3 的交易所做的这么一个协议，然后呢，后来慢慢的变得越来越开放，或者越来越被大家共用共识，然后包括 Google 也把它当做一个合作伙伴，纳入它的 AP2 的这样一个联盟里面了。这个协议直接最近被纳入了 Linux Foundation 的这个基金会Linux 基金会来去接管了这个项目。那上一个大家可能听过的被他接管的是什么 MCP 协议。对，所以 Linux 基金会接管的项目，大家可以简单的理解成就是下一代的整个 infra 的标准的组件。对，就是那 X402是一个好消息嘛但是我觉得还是不推荐大家搞 Web3这个大部分同学不推荐然后这么久了，我发现 Mistral 这家公司，对吧？这个大家知道这家公司吧？就是法国的这个做大模型这家公司，看那个标，对吧？很惨最早提了 MOE， 然后这个 MOE 被人干得非常好，然后他死的要死了。然后他最近开始走一条路线了，就是开始吹牛了就是说他搞了一个 Spaces 这个产品是一个命令行，这个命令行呢不光是给人用的，还给 agent 用就开始说了一大堆有点像方法论或者像这个品味类的东西。你看人看到的命令行是这个样子，然后他说 agent 看到命令行是啥样呢？拿过来，对，是这个样子，对吧？就是所以他意思就是说，人类看那些 CC 什么命令行，其实对 agent 其实并不太友好但我觉得这个有点那个啥，就是有点牵强就是有点硬凹的意思。Anthropic 有2篇这个工程博客都是讲怎么这个做 harness 这个事儿，2篇非常强烈推荐大家看，这个就不说。这个事情就是还是回到安全，我觉得最近安全是一个绝大的主题为什么呢？这个 HUZ 发了一篇文章，就说 HUZ 的安全团队，就第一家基金公司有一个安全团队，然后发了一家公司说，现在大家在怎么攻击？有一种方法是什么？就是靠 AI 来去抓取当前最火的那些 AI 项目，然后在你还没有注册这些 AI 项目相关的包名的时候，他给你做一个包出来，让推到 GitHub 上去，甚至把它推爆。为什么呢？为了别的人在用这个很火的开源项目或 AI 项目的时候，可能会装一些包，他期待模型能够产生幻觉到他创造的这个包上，来去装他的这个包。当然，他要保证一些，比如说，即使这个新的项目又装了他造出来那个包，这个项目也能正常运转，这样他才能埋伏进去嘛。这个其实不难只是说现在的攻击方法已经是这样，就供应链攻击方法已经变成几乎全自动化来去做了。那你这个对吧？所以这个幻觉其实是可以。其实人也会，对吧？你比如说，我说这个老哥，我说，有一个叫什么 ABC 的项目，我说那我回去搜一下，我一搜发现，有一个 ABC 项目，结果这玩意儿是 AI 造的，功能跟那个一模一样，里面加了后门，
那这地方咋办？这个时间差是越来越短，然后那人肯定是跟不上的这样一个过程。然后这个 Hermes 这个是叫 Hermes 吧？爱马仕，对，爱马仕 agent 现在最近又这个越来越火，对，越来越火。所以如果大家觉得这个 CC 或者这个 CC 的复刻或者这个什么 Open Cloud 什么的已经玩烦了的话，对，可以去用一下这个Hermes 是吧？是对，然后。这个 OpenRouter 开了一个功能叫这个 Model Fusion， 说白了就是我同时一个 query 帮你去调好几个模型，然后干嘛？不是统一给你，而是把这些结果 merge 一下，统一的再给你。我觉得这个对于很多这个大家对于一家模型没有什么执念，或者说对于信息密度极其这个 formal 的同学是有帮助的。就是一个事儿，我问一家模型不放心，我能不能问8家模型？8家模型结果我统一 merge 一下这事儿你不用手工做了这个 OpenRouter 帮你干了。对，然后最近呢，我觉得发现这个所有人都在所有的产品都在 CLI 化，对吧？所有的产品都在 CLI 化。然后像飞书也 弄了飞书 CLI， 但是我折腾了差不多1天，卡在各种的 permission 上，做的极其差。所以我觉得这件事儿带来一个什么点呢？就是你的产品面向 agent 构建这件事情是没问题的，是对的方向，但是你一定得加 skills， 对，就是因为光靠就是 API 的文档。和你那一大堆是吧？不同版本的乱七八糟、不一致的文档 ，agent 会各种的弹坑。比如说那个飞书那个 permission 就是同一个 permission 的名字，他说觉得有你怎么找都没有，你发现原来是一个版本的问题，这些东西。所以就是虽然大家都 CLI 化，但是 CLI 化在 agent 能用 CLI 的情况下，它的好坏其实是更凸显了，对吧？就是你说你人用一个工具，你好坏其实时间差不太多 ，agent 好 CLI 可能1分钟就搞定了。不好的 CLI 1天都搞定，这是更凸显你 CLI 做的好不好的一个点。所以像 Gemini 的这个 API， 它不光是 Gemini 的 API 有一个 doc， 它还做了一个 skills 来教你的 agent 怎么用 Gemini 的 CLI。所以我觉得所有的产品方就我们其实要越来越面向 agent 来去构建我们的产品，不是说我扔个 API 文档就 OK 了的一件事。然后 Cursor 出了3长得跟 CC 几乎不能说一模一样，只能说是毫无差别。但是呢，我发现它其实会比 CC 有一些更好的地方，就是在这儿。我觉得它是比 CC 有一些优势的，就是提前设计的点。就 CC 大家用的时候，就是 Cloud 的时候，大家用的时候发现有一些什么 Cowork、Cloud Code、Chat 这仨东西傻分不清，什么时候用哪一个？你最后发现，我靠，不就是Sandbox 上有差别吗？然后那这个事情在 Cursor 里面，我觉得做了一个尝试去解决。你看左边，这个是挺好，就是它其实是每一个 project， 这个 project 呢，有可能是我本地一个目录，有可能是一个远程的那个叫什么来着？远程的代码库。然后也可以是跑到云上，也可以跑到本地的，都统一的以左边这个形式保管展示。你点开一个，你可以看到，这玩意儿有4个 agent 在干活。你点开另一个，或者有4个 session 在干活，这边有1个 agent 在干活。所以我觉得这是一个好的管理各种 agent 的这个产品形态。反而 Cloud 现在其实在这方面做的，我觉得比较差。这个东西，它是肯定有自己的这个技术债的这个问题在的。然后我看看最后嘛，这个还是挺哲学的，就是 Capacity 又搞了个新东西又成新东西叫 LLM Wiki， 啥意思呢？我们现在做企业内做 RAG 都是线去 query， 对吧？我有个问题，我线去 RAG 系统去 query 一下，与其你到时候线去 RAG query， 你的数据会越来越多的你像这个大家 Obsidian 什么的自己，我整了一大堆文件，越来越多，你 query 肯定会越来越差，用 RAG 来 query 越来越差。那一个优秀的知识工作者会怎么做呢？定期去整理自己的文档，把没啥用的、过时的扔掉。把可以 merge 的变成一个主题。那什么东西做知识工作做的最好？目前来说，人类做的最好的就是维基百科，对吧？一大堆人类协同的知识治理。那对于个人来说，那 Capacity 就说你应该用这样同样的方式来去构建自己的知识体系，不是要等让一个 RAG 系统让一个 agent 在你的茫茫大海里去找知识，而是让它不断的去几乎是实时来去治理你自己的知识。你今天开了会，把所有的 transcript 扔到这样的一个所谓的 LLM Wiki 里面，让它把它 merge 到你的整个知识体系里，整合进去。那你原来那个东西可以留在那儿，等着这个详细查询用，但是绝大部分情况你就看这个 wiki 就行了。基于 wiki 怎么去查东西，那可太多办法了。其中有一个项目我也是刚看的就是纯 Markdown 怎么去做索引，叫这个项目叫 QMD 这个叫 QMD 这个项目做挺好，就是怎么 query Markdown 就是 Markdown 文件的这个叫什么 index 吧，这件事情你就可以很高效的去 query 你本地，因为现在大家如果用 Obsidian 用 Notion 什么的，其实大家默认都会喜欢写 Markdown 那这些东西怎么去好好做索引，这是这个项目做的事，而且是 Capacity 对吧？钦点呢把它学起来对。然后有一门课我觉得很震惊就是斯坦福开了一门叫AI 超级周期经济学的课，已经开了第1节了
啊，叫 Economics of AI Supercycle 啊，这样第一节课。然后内容我没有看到任何实质内容，它有一门课的这个首页啊，但是这个首页的内容，我觉得里面的介绍已经足够吸引人了，就是大家已经开始在讨论，由于 agent 出现，我们是不是有下一个经济学的机会？下一个经济学机会，因为现在的经济学，大家甭管宏观微观这些，其实都是基于人类为主体的。那我们已经看到 agent 已经实实在在的参与到经济世界中，甭管是创造价值还是交易货币，那它理所应当有新的经济学啊，所以它里面加了一大堆，到时候客座讲师什么的，我觉得这太牛逼了。好，然后看看最后啊，有一个这个拿这个结尾吧，啊，就这个文章挺有意思的，就是叫认知黑暗森林啊。大家知道黑暗森林吧？就是那个看过三体的肯定都知道什么叫黑暗森林，就是你在一个你明知道或者你得假设全宇宙有一大堆文明的情况下，那你作为一个文明，最好的策略就是窝着别说话，等谁露头干死他啊，这样的一个策略。那我们现在是不是也有点这个意思了呢？但凡大家在推特上在什么地方发一个自己的想法，你发出来，不一定是人类啊，可能 A 人就会抓到你这个想法，把它干出来。假设有商业价值，他自己就是赚这个钱了，当然是他背后的人类赚这个钱啊。那这种情况下，是不是就有点像黑暗森林了？那它反过头来就是，我们到底还要不要分享？要分享哪些东西？你一旦把它扔出来，就可以通过大量的、快速的、低成本的、几乎零边际成本来去这个改写、传播、制造、创造出来，就跟咱们每周五中午分享的一样，我们再分享，那我们到底要不要分享？这个是一个很可怕的一件事情，所以我觉得这个我们拿这个东西作为结尾，就是我们可以想想说，做一个思想实验吧。但凡我们说的每一句话被模型，对吧 ？LLM 这个老大哥在 watching 我们的情况下，他判断哪个事儿有商业价值的情况下，我们假设知道有个 agent 一直在盯着我们，去实现他认为我们讲东西没有商业价值的点，我们还要不要分享？要怎么分享？我觉得这个是不知道啊，但是所以这个以这个结尾吧，1984啊，新时代的1984作为结尾。好，那今天分享就这些，谢谢大家。